没有开这样的喂。自己去煮的这个 camel。有人用一个女生来跟我讲，不可以这样做。这个是这种水饺的那种马路的水饺的。马路的人。我突然想，可是我记得是这样的。因为我是那种像，就是有一种是小时候就是有一点。这个取下来。对啊。有一点下雨。下雨？哦，因为我的猫。你刚才去上面跟你玩的。直一点。啊。不用紧啊，这些只要看人家。是给 kids 的。我们要在这里拍照。哦，怎么拍不到？大雾哦，拍不到东西嘞。都拍唔到。出去有人看这后面有，后面有。不然我们进去先了。好啊，去吃 ice cream，冷上加冷。要在哪里吃？在牛的地方哦。外面有人坐的。很冷哦。去吃先吗2秒哎，shit。可以吗？哦，OK 的，你完了。惨了那个。牛那个比较好吃哎。是啊。没有的进的，好像我没有进过。什么东西？在外面看到玻璃那边，在玻璃那边看到。
拿起来了。拿起来了。你登录了，给你。又来。啊，大家。把音摇哎呀，大力啦！我要盯这一点可以拍照了吗？又来买啊，又来。可是我在买，我在买。要吗？ไหนอะ还可以喂奶啊。然后帮你那个草原。好。找一个沙发，在草地上会不会长肥了？他们这里是。它咬你的东西，快退后退后！它咬你的个 get 跟台，可以摸它一下。不摸，不可以摸。喂它吃草。你要吃这个啊？这个铁的我，铁不好吃嘞。因为你的口水倒完了。哎，很快的。很可爱哟。感觉饿了很久了。晚点。还这吗？不要这个直接冲过来。这个长得那么大只吗？你的脚好大。这个凶一点。就是小牛的是吗？能出生不久。哦，是哦。看起来是。很大只哦，可是。你看有一條人哋佢瘦到我哋同佢哋骨。所以我行到俾佢食咯。佢話我唔想同你爭4是你的真是差不多。有一个结果呀。我拉到掉了，可以丢。啊，你给我小黄瓜。哎，这个不是爬山的那个路线？是吗？哎，是顶波汉呢。你是从哪一个进？对呢我。是顶波汉。我西老是很长的，好像。那时候好像没有开啊。哦。但你爬的时候是很难爬。要去搬叉本怎样吗？看一下那个景。那个。正好是标东的。这么是。摸它嘛？你摸它了没？你要摸嘛？多少钱？多少钱？5块钱来啊？在外面那个就是。对啊，在下面买。因为刚才那个网红，我看到他那个本身就很像网红。这个真是便宜。What the fuck？
们可以上回去。继续啊。给我看一下，蹲着，你看，你看蹲着几可爱。这近距离看，OK 可是在上面才看到它，只有那个白的比较好看，哪一个白的？其他都黄黄的。外面那个。 OK 啊 OK。里面那个白的，哦，外面的是黄。我看他有讲。他们是不会学国语。哎呀，好怕怕。没有厕所。没有的。这个 couple 哈。 Mini chocolate Oh. sudah habis. 在 Habis roll. 啊。哦。没有了。这个吧。这个还比较细。Lift cukup sih. 看好像没有 box 呀，没有 box，没有 box，ada di sebelah。哦，好。Oh, teman. 是什么？简易。简易那个吗？什么东西？你要开门呢？多少楼10。开出一点，这个。哦。OK。哎，水在这里上。然后这个想它拿出来。不用啊，插到边。你先看吗？我现在推出来了。然后呢，stop 了。没有。还是你那个好的。很麻烦。可以这个卡拿出来。香哦，有一种香味的。我看你们红旗啊，很重要。
木的味道啊。这个可以放冰箱先。哇，还蛮不错的，有吗？不错哎。哇，很不错呢。啊，这里超大的，哇，这个跟你从这边到那边呢，没有我到那去嘛。哎，你们选哪一间？你只能选一间罢了。那里。就那间，给你看而已啊。你只能选一间，哦，OK， 很好。啊，你两个你可以放。我的行李放那边。去吧去吧，哇！啊？You pick this. I want this, I don't care. 如果是单用香格里拉的单用阿鲁也是可以。如果你要去买 avocado， 就要直接坐在单用阿鲁的那种石头一样坐在的。看你要这种high class。喝不上avocado了，刚喝完那杯奶茶吧。是啊，我喝不下。我们现在尽量拿出来。拿出来。然后，如果是讲，如果是那个这个的话，我们要加哦，你看贴佛的对不对？哦，加啊，对，谁都可以进去。可是我们如果觉得是大家，你还要喝耳机啊，然后开夕阳花这种，然后这样放上去。那个阶梯那边不给你走上去。No more. No more. You can't see anything. 1, 2, 3. 这里面进来咯。要爬进去哦。对，一个。因为你们爬进去。你一个进去好近啊。哦，应该是。可是有点危险。对啊。都没有聊。意思我对不起。这个比上7鞋记得吗？哦。什么？炸香蕉。你们知道这是给盲人走的？知道。哦。还有那些立板给他买，这样子便宜。我面包发面去了。这样子，你给我换一个。
2块钱好像还 OK。什么？ 2块钱好像还 OK。哦。该海鲜多少钱？啊？该那餐多少钱？ 143.5啊，143.5。不是刚好我们剩下的我剩下是145.3。我忘记哪一个了，这就是刚刚好样子哦。没烦恼。你不会有人讲要语言吗？这个好吃啊！好吃，个人吃起来怎么样？好吃，好好吃哦！以前我买到的，会轻轻一点，像那个火锅的还是。哦，ring shape 的。这边你吃过什么好吃的？